动非常重要，就是再扁的屁股都可以翘。所以呢，一个动作我们总共要做8次。预备动作跟我一起，双手举起来，虎口掐在你的手肘内侧，然后把你的手肘架好，确定你的手肘跟你的肩膀是等高的位置，两只脚并拢，低头看一下脚跟跟你的脚尖一定要合在一起，停在这个位置。对好了所有细节之后，我们预备往前，注意咯，保持双脚打直啊，运动的时候说话好喘哦，双脚打直，两只手手肘跟你的肩膀一定要等高的位置，往前推到你可以推的最远的角度，停在这。注意咯，动作的重点，双脚一定要打直，然后手肘跟你的肩膀一定要等高，深吸一口气，吐气的时候保持上半身在一样的高度，慢慢的并拢双脚，膝盖微弯，以你的上半身手肘跟你的肩膀高度不能改变的位置，慢慢的伸直你的双脚，直到刚刚的预备位置。动作的过程中呢，你的上半身都不可以上下摇晃哦，所以注意保持一样的高度，跟我一起再做一次。然后呢，跟着我的音乐，所以我会数拍子，8拍，很慢的速度，慢慢的蹲下来。8拍，慢慢的速度，保持你的手肘持续向前推，把你的整个人拉到最直，慢慢的放松。这样的一组动作呢，总共做8次，然后在2分钟内做完它，每一天持续做，就可以拥有一